我现在说话你还不信吗？我骗过你吗？学个艺啊，打把剑尖儿。先艺一下打骸骨。A 一下，想补刀，嗯，让他戳，太猥琐了，这多蓝盾就算了，是不是？打也不打，一下也不上，先耗他一波。hit，算了，既然他这么猥琐，我就找他家寡妇的。先去插个眼儿啊，到寡妇的野区。一 Q 再 A，A 吃药，别怕，减盐，平 A， 等 E 着不？闪现 E 死。别急啊，看看这剑尖往哪走，直接回家了。A Q E W 走，等蓝枪。嗯，哎，这边维克托 E A Q， 寡妇来了，平 A W 先走，别着急，让他打假猴。好，别急上。好，杀寡妇，回血，维克托也得死。拖一个红 buff， 让蓝枪打红。可以，我们回家。这波血赚。上路兵线往回推。寡妇红还没了，先来个死刑。交传送了，可以。对面前期没啥战斗力，你知道吧？他们家严重的前期战斗力不足。好，剑姬来了，我们就在这先控一手，他要打呢他就打，他不打就拉倒，也别让他 Q 兵。我估计这人应该是准备就是无限猥琐了。来打 AQ EA AW A， 吃我一个 Q， 吃个药，跟我打。不猥琐，咱就死，对不对？来啦！呀、yeah, ，来啦！来呀、啊，来啦！来了，老弟！一口点烟打吧溜，杀寡妇来！往我上面走 ，A Q E 死，别吃我车！
可以，兄弟。他挺狂啊，他，啊！好，我决定这样出一手。这把可以小四个三项，如果实在不行，我们可以往回出，出到分离者，也是可以的。哎，这些小件我都有用。希望他们能和俺多过几招。蓝林汉不理我呀？没不理呀？这不理了吗？抽一下，那也不能一直理你吧，你说是不是？那我这打着呢，我也看不见呢。你又想玩的好，又想理你，然后又想不理弹幕，那这是不可能的。理不理跟带不带粉丝牌没啥关系，兄弟。在于看没看见。比如说我在补刀的时候，刷有个弹幕飞过去了，那这就没看见呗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这剑姬上哪去了？没了。他不见了，没关系啊，但没关系啊。最近这几天我已经忘了王老师是怎么说话的了，我得看一看。丢了俩兵。刚才有个朋友问我马老师发生什么事了，我说怎么回事，给我发了一个几张截图，我一看哦，原来是昨天有两个年轻人，30多岁，一个体重90多公斤，一个体重80多公斤，他们说有一个说是我在健身房练功颈椎练坏了，马老师你能不能教教我混元功法，帮助治疗一下我的颈椎病。我说可以。我说你在健身房练死劲不好用，他不服气。我说小朋友，你两个手，他折不动。他说你这也没用。我这个有用。这是话劲，拳头功夫是讲话劲的，4-8千斤。200多斤的英国大力士都折不动我一个手指啊。他说要和我试试，我说可以。我一说的，啪就站起来了，很快啊。然后上来就是一个左正蹬，一个右边腿，一个左刺拳，我全部防出去了啊！防出去以后，自然是拳头功夫以点到为止。右拳放在了鼻子上，没打他。我笑一下，准备收拳，因为这时间按拳头功夫的点到位置，他已经输了。如果这一拳发力，一拳就把他鼻子打骨折了。放在鼻子上没有打他，他也承认我先打到他面部。他不知道拳放在他鼻子上，他承认我先打到他面部啊！我收拳的时间不打了，他突然袭击左刺拳来打我脸啊！我大意了啊，没有闪，他的左拳给我眼啊，右眼蹭了一下，但没关系啊。他也说啊，他截图也说了，2分多钟以后，当时流眼泪了，捂着眼。我这剑姬上哪去了？然后2分多钟以后。就好了。2分多钟以后，你不讲，那剑姬就死了。马老师，对不起，我不懂规矩啊。他说他是乱打的，他可不是乱打的啊。
蹬蹬鞭腿左刺拳，训练有素。后来他说他练过三四年泰拳啊，看来是有备而来。这两个年轻人不讲武德，来骗，来偷袭我69岁的老同志。他猥琐了这么长时间，到塔下被我一个枪杀。年轻人，游戏结束，好自为之，好好反思，以后不要再犯这样的聪明小聪明啊。武林要以和为贵，要讲武德。一走，不要搞窝里斗。谢谢朋友们。A 扣 ，A A 一 A 斩。呵啊，我 W 没好，这波 W 好，把他杀了。哎，他是从哪来的呢？他传送到这个位置来了，偷袭我。小伙子。我现在传送没好呢，你知道吧？他传送却好了，这我没想到。我应该再等一等，再闪。我再等一秒闪，我估计他就死了。我们 W 马上好。他给我下当了，是多少钱呢？700。还好呢。出三项是因为我可能要跟那个剑尖一直打。呀，我的一血塔没了。分离者也可以，其实都差不多吧。但我这把想攻速快一点。他出什么？他出可血战斧。行。先把弱点刷一下啊。真肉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回事啊 ？W 放了，放了，跑了，跑了。我们看看寡妇的红有没有啊？呀，这寡妇打红打得很快啊，打得这么快。中路杀没个多，一过来直接 Q 死，我查不查？推他中塔吧，上路不推了。你干嘛呢？哎，这寡妇等级起的有点快啊。这寡妇等级起的挺快的，他居然能起到十级，他在野区打成这个样子，他能起到十级，这寡妇还是可以的。先来个皮孩，再来个吸血。然后我需要一个蓝 buff， 兄弟。太长了，哥哥，别说那些让人误会的话啊，弟弟。你干啥呢？可以干，他正好把钩交了。点点点点钩。我真的好快呀、哦！我这一攻击速度，
这攻速太快了。比武器大师的攻速都快。我要拆你塔，你好像脾气有点大，我这一看。这波不应该啊。这波居然被他挡到了我的 R， 这不应该。哎呀，这不应该呀，这。着急了，这个 R 如果再慢点放，他死了。放快了。这德莱文怎么的呀？我以为这德莱文要打跳弹下来呢。没事，我们把这双 buff 给他寄存一下，只要没被瞎当。哎，又被瞎当了，我被他瞎当两回了。他瞎当我一回400，瞎当我一回400，两回800，800加600，6848。嗨呀，我就继续带了。去修炼个几年，再来招俺老孙吧。上路有没有人要？那剑姬好像不太好杀呀，在这等他一会儿啊，看他到底出不出来。如果这种兵线他还不出来，我真是无语了，我真无语了。都不知道咋办了。好，等他再往前一点死了。哟，你说你个没有皮孩子，你还要跑？你往哪跑？扣他一下。这家伙。不行，这波操作不起来。这个寡妇在我这个位置，我们是操作不起来的啊，我们没办法操作。这波只能说是尽力了。来个谢声。纯正的力量。哎呦，这都死不了。去下路担待。你这德莱文没扶着，这没虚区啊。真的很快呀，这攻速。就这么看来，感觉三项也还行哈，就是稍微有点脆了。来，给我干的寡妇，先杀这卡莎吧。再杀这个维克托，
三项破败太脆了，只能单带，只能打单带，别的不行。如果你想去参团战，那么三项破败以后你需要换一件装备。谢手。2.0 攻速，我这一个一完以后2.0，而且这大招吸地有点长，怎么能解决一下这个大招的吸地问题？想一想啊，我帮你吸他。这怎么的呢？这还有这寡妇，这寡妇有大吗？还有你。嗯，还有你，还有你啊！幺五杀，跑，跑，喷塔 Q。破坏者没这效果啊，攻速不够。无法一直 A 人，你们找谁打呢？啊，找我打，小伙子，这 ADC 怎么没死呢？你找我打，小伙子。大龙没了，可以啊，回家吧。呀，差点钱黑切怎么办啊？那我先把这个除了吧。但，哎呀，好尴尬呀！我发现呢，这猴啊，你说你出三项对吧？出三项不出破败呢，没有吸血；出破败呢又脆，又没有捡吸地，哎。谢谢，感谢猴哥带来的欢乐，感谢你的大飞机，谢谢老板的飞机。出九头蛇，出九头蛇又有点脆，又没攻速。守我就让他们守吧，我这有个炮车，呀，这卡莎怎么过来了呢？这萨芬尼也太骚了，那杀维克托吧。你是不是感觉泉水里就死不了了？那能行吗？我下把来个三项九头蛇，那我们试一试。又有捡吸地，又有 AOE， 又能吸血，哎，好主意。但是和以前出发没啥变化呀。